大家好，我是谢雷，我是镜子。今天带镜子去美甲，因为上次纹眉之后，粉丝们都说挺好看的。那我们想着演出效果更好一点，从来没做过美甲，去试试看。这个夏天真的挺忙的，有时候要演出到很晚才能回来。大家看我这个痘痘，所以有时候到家11点多、12点多就没有时间剪切视频，直接睡觉了。大家应该还记得上次我们去伊犁的演出吧？非常的成功，现在又有地方联系我们了，是鄂尔多斯，但是我们实在没有时间去演出，只能叫同行去顶班。今天真的是难得空，可以带镜子出去放松一下。朋友们看，我们小区已经改造好了，后面都是新的车位。开过来半个小时，在相城区。以前活动的话都是去高新区，但是外婆的新家就在这个附近啊，年底就要搬过来了，所以要把相城区这里玩的吃的都熟悉一下。兰瑞，哎呀，妈妈，指甲的颜色很多，种类也有不少。上次的纹眉我做不了，这次美甲也不行，这个都是适合女性。准备要做了，整个过程大概1个小时。怀孕或者备孕期间好像不适合做美甲，所以镜子挑选的美甲是适合孕妇用的。服务挺周到，指甲还没有做，喝的吃的先上了。镜子2个手伸出来看一下，这是做之前的样子。今天我们选的是280，10个手指甲。平均下来1个指甲28块钱。甲面它是有营养输送的，那么我们打造健康美甲一点都不会破坏客户的指甲甲面，那么我们第一次做呢，只会把它光面给它抛一点点，不会让它变薄，一点都不会伤到你的指甲，就是会把你的本甲保护好。还有半个小时，期待成品的效果。后面的是排队的，镜子马上要做好了。Later， 领个。回去弹一弹琵琶，效果更好。